河南远嫁江苏带娃带老公回娘家的一天都干点啥？来这个了，今天买新洗衣机。起床了，姐妹们，今天是很悠闲的一天，先去姥姥家吃饭，走吧。啊，90，一个这一号的，一个这一号的，走，好看。孩子，我俩的是蛋炒饭。吃完饭擦个脸，换个衣服，一会儿准备收拾收拾家里。自从来了还没有怎么收拾过呢。好，今天就这样，换个衣服去。昨天我穿这套衣服的时候，大家都说好看，那咱今天穿这套衣服就比较清爽。来吧，开始干活。今天天气好，把这些新买的衣服先给它洗洗，再给孩子穿。这个也洗洗吧，这个也洗洗。呀，李二毛都洗上了已经，但是它没有分颜色，这种浅色的肯定会染色的。现在看着已经有点黑了，只能洗深色的这一锅。不行，这个洗衣机还是坏的。把这个小柜子也准备收拾收拾。我用点清洁用品，这些脏东西真的去不掉。哎呀！你咋换个衣服那么难呢？大部队来了！妈妈，哎，这位小兔子啊，拿喂吧，喂小兔吧，喂吧。吃点碗，猫屎。你可别来了！哎呦！要钓鱼吧啊！李二毛，你把家里面的地都给拖一遍吧，我上面我都已经收拾好了，然后我们去我妈那里蒸笼面了啊。这个好吃啊，这个。走，终于买齐了，跑了5、6个超市，终于买齐了。先把面条给蒸一蒸，可以吗？不翻汁，尝一口，好好吃。好吃。好吃。可以啊，小伙子，大嫂哩。能给我的吗？可以啊，小伙子。但是沙发铺的不好。可以。我们家这个时候的光线真漂亮。给孩子换一个裤子，准备去买一个洗衣机。只要650。买个洗衣机，人家都不跟你说实价，因为人家怕跟你说个正常的卖价，呼腾，然后你再搬来一个旧机器，又折几百块钱，人家还亏钱呢。980，有点贵呀。再便宜点，950块钱，这是15公斤的。最后就买这个了，还大，洗床单被罩的时候都很好洗。买了，钱款拿下。要问不大。还有在床上。哎呀，买，这门还不好过手。没事。你下一次你先洗浅色衣服，洗完浅色衣服之后，这个水还能用，再洗深色衣服，知道了吗？这咋那么关键？要不要坐车？帮爸爸干活呢。开饭。这里是啥？3、2、1。
今天还有小米汤，还有酸辣土豆丝。这是刚炸的，专门家炸的，超级好吃。今天得洗好几锅，这一锅是深色的。今天把所有的衣服都给它洗。明天是好天气，一天就晒干了。浅色的这一锅也洗完了。拜拜了，姐妹们，明天见。拜拜。对，拜拜。